找亮点。反身代名词其实我们都学过了，就是在所有格后加上 self 表示自己，比方我自己是 myself， 你自己就是 yourself。 另外复数的话也要记得去掉 f 改成复数的 ves ourselves， 像是现在很常说的 DIY 就是 do it yourself 的自首。那我们也可以造个例句说 look at yourself in the mirror， 照照镜子看自己的意思，或者第三人称的 himselfherself 男生或女生的他自己，比方说 he hurt himself when he hit the tree with his car， 表示车撞到树的时候伤到了自己。另外我们在前面加上一个 by 精油的意思， by oneself 表示透过自己，也就是独自一人的意思啦，当副词片语来使用。例如 don't go home by yourself after dark， 就是天黑后不要自己一个人回家。或者我们也可以说 Dave moved all of his furniture by himself， 独自一个人搬完所有的家具。英文歌里啊也很常出现这样的用法哦，像是一首很经典的歌 All by myself， All by myself Don't wanna be， 就是说哦不想要孤单一个人啦，很常出现在电影配乐里哦。如果非下次如果同学看到或者听到的话，可以仔细听一看，非常悲壮。如果你听懂的话呢，也知道这其中的意义啦。 But before you go， let's take a small quiz。 我们例句看到 myself yourself， 那我们来提高一点难度好了。狗狗会自己开门，这句的英文该怎么说呢？ The answer is The dog can open the door by itself. 你答对了吗？